大家好，我们国民中医必修课，我们的解析方剂学呢，今天呢、我们要来讲到治疗咳嗽的方剂啊，这也是因为很多时候是用外感引起慢慢变成咳嗽，还有它本身也是肺的问题比较多了好，咳嗽的方剂跟咳嗽有关的方剂，那咳嗽有关的方剂呢，我们有麻黄汤、小柴胡汤、麻杏甘石汤、小青龙汤、半夏厚朴汤。麦冬汤跟柴胡桂枝汤这几个柴胡桂枝干姜汤，对不起，这几个是我们经常拿来治疗咳嗽的常用方。那这几个方剂要怎么样去做分别呢？我们知道因为一个咳嗽有热咳，有寒咳，有痰多的咳，有痰少的咳那当然在《黄帝内经》里面说，五脏皆令人咳。心肝脾肺肾都有可能造成咳嗽那我们就来看看有关咳嗽的方剂我们先看它的寒热补泻也就是说这个人是虚是实是寒是热，他用的方剂会不一样那当然它温热药像小柴胡汤、小青龙、麦门冬汤，这是比较温热的像麻黄汤、半夏厚朴汤，这个是比较温热的。寒凉的也有热咳也有些咳嗽是因为这个化热以后，他开始咳了，用柴胡桂枝汤、麻杏甘石汤这个都比较像这个比较凉一点，对不对？好，那通常它的补泻就代表着说这个人的身体是比较实或比较虚嘛。那今天比较实的人，我们可能比较实的人，我们可能用这个；比较实的，我们可能用泻的比较虚的人用这个补的所以这个寒凉补泻对我们的选择蛮重要。另外，我们再来看它的动力我们往上看，往下看，它的这个升降你看大部分都是降性药，为什么？要把我们的这个肺的运动方向往下，也就是肺气要下降，所以都是降的药比较多。唯一有一个升性药呢是柴胡桂枝干姜汤，但是注意它也是一个收性的药收起来所以说大部分都是降性药那这里面呢有些药我们再往下看有些药呢是比较润，有些药比较燥。比较燥的代表说水多，比方说小青龙汤是最有名的咯我们说这个水样脾涕水样痰，我们就用到小青龙汤那比较湿的药表示它比较燥，比方说有名的像什么麦门冬汤麻杏甘石汤肺里面的水比较少的咳嗽，所以说同样是咳嗽它有很多不同的方剂那我们要了解到它的药性的分布，才能够选到比较准确。那我们再来看看它这个我这边有写了这几个常见方剂的一些功能的列表。从这功能列表里面，也大概可以看出来这个人是属于怎么样的咳嗽。比方说麻黄汤它这个是外感发汗结表、宣肺平喘。麻黄汤表示说这个人呢，他有点怎么样？外感，也就是说他感冒我不知道麻黄汤症太阳伤寒，感冒。好，那我们再来看小柴胡汤它需要怎么样？和解少阳，它是一个和解剂。事实上，小柴胡汤它本身的功能非常多。那咳嗽的时候呢，尤其什么时候我们会用到小柴胡汤呢？夜咳白天不怎么咳，晚上咳得严重，我们用到小柴胡汤。那麻杏甘石汤它是一个比较凉润的药，也就是说你的这个咳嗽呢的时候身体是发热的身体是有热象的。还有你的咳嗽呢，它的这个痰不多或者是黏痰很干，或者是少痰的时候用。小青龙汤正好相反，它是一个这个麻杏甘石汤是寒凉的，对不对？比较寒凉的药。小青龙汤是很热的药，所以是寒咳，越冷咳得越严重，而且呢，水样的脾涕、水样的痰的时候用到小青龙汤。那半夏厚朴汤我们说它拿来做什么？它一般拿来说，把我们的喉部有异物感或者是说我们觉得这个胸口这个地方有气滞的时候会用，所以它是行气散结，但是还能够怎么样？
降逆化痰，把我们的废气往下降，把痰去掉，这个是半夏厚朴汤。另外呢，麦门冬汤啊，它是比较润的药啊，清养肺胃，也就是说，同时还可以作用在胃，而不是只有肺，还有胃啊，补充它水液的不足，然后一样降逆下气。最后讲到柴胡桂枝干姜汤啊，它也是柴胡家族的，所以和解少阳。一个很重要的是柴胡桂枝干姜汤呢，化痰饮啊，它也是去痰的，尤其是清晰的痰。所以这几个常用方剂啊，虽然都治咳嗽，但是呢，它还是有很大的差别。好，那我们接下来啊，来讲讲这里面这几个方剂呢，它的各论。